你就是江朝华，我只会做太子的正妻，绝不会和别人分享男人。一夫一妻。乔姑娘，我与太子自幼订婚，圣旨亲封，下个月便是大婚典礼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们这里讲究母凭子贵，如今我已有太子的骨血，你还是退位让贤吧。退位让贤？你直呼太子名讳，还让我另嫁他人？朝华，我心悦的，真儿胎气不稳，受不得刺激，不如你先让让他，等他生下孩子，我再迎你进宫。姐姐，我们女人要独立，不要一味依附男人。就算身为女子，也要有自己的想法和人生。你占着这个位置不放，太难看了。我是太子妃，是未来的皇后。我爹是郑国大元帅，节制天下兵马。你一个民女让我让位？乔征给皇后娘娘请安。母后，真儿还不熟悉宫中规矩，又有了身孕，待儿臣找人好好教导。您日后也一定会喜欢她的。真儿聪慧过人，在江南帮儿臣解决了不少难题，儿臣与她两情相悦。如今她也有了身孕，儿臣想让她做太子妃。远安，你可知你在说什么？江家小姐与你的婚事早已昭告天下，不是你想废就能废的。江朝华并无过错，你如此出尔反尔，你让天下臣民作何想法？皇后娘娘，远安虽然是太子，但是他也有自己的想法。他如果连自己的婚事都不能做主，日后又如何做天下的主人？岂不是成了一个只知道躲在父母身后的庸人？虽然我与昭华定了亲，可是毕竟还未完婚。如今儿臣想自己做一次主。母后，真儿肚子里已经有了您的皇长孙，难道你也不在乎吗？本宫不会答应你退亲，太子妃必须是江家嫡女。朝华，别以为有母后为你撑腰，你便能坐上太子妃之位。你除了仗着你爹的权势，还会做什么？我告诉你，你休想借着你江家的兵权威胁姑。天下到底是姓袁不姓江，我才是未来的天子，江家也只能俯首听命。袁安他大也是疯了，为了一个来路不明的女子，不惜与江家翻脸。不管皇后如何想，我却不能任由她侮辱和踩低江家。皇后娘娘，太子殿下与乔姑娘两情相悦，朝华不想做破坏他人感情之人，也不愿意委屈自己。江家有祖训，江氏女子不可为妾，所以恳请皇后娘娘允了太子的请求。朝华愿意取消婚约。臣女祝殿下和乔姑娘夫妻恩爱，百子连连。江氏，你这般通情达理，姑会记在心。待真儿生下皇儿，姑倒是定会劝说你，允你入东宫侍候。这女子是什么来历？竟然让太子殿下昏了头！这满天下哪里还有比江家更有权势的岳家？太子莫不是疯了？那狐妹子有了太子的骨肉，难怪如此嚣张，无家世无背景，还来路不明，她还想当太子妃？因为一个莫名其妙的女子，太子妃之位在一夕之间换了人选，对我而言，这是极大的羞辱。朝华，来到本宫这边来。今日我宫里做了荔枝糕，很是新鲜，你随我去散散心。哎呀，燕儿今日也进宫了，她早偷偷和我说过，倾慕你已久，不如去我宫中坐坐。听说她从江南带了好些孤本，还有难得的贡茶。我们家燕儿可不像别人，只一味贪图美色，她最是敦肃，一心只扑在朝政上。还是先去我宫中。袁安与我退婚，便是料定我名声受损，一时半会儿也无人可嫁，只等着过几月再请旨把我讨入东宫做侧妃。到时候乔征这个美人有了，我爹这个大元帅也收入囊中。可是他没料到，和我的婚事一退，我竟马上成了抢手的香饽饽。娘娘们莫急，不如我们先去贵妃娘娘宫中吃点心，再去淑妃娘娘宫中品茶，可好？好，好，就这么办。你便是这样的水性杨花吗？才刚退了婚事，便迫不及待同别的男子亲近。朝华，姑说过，再等几个月，我自会迎你入东宫。你何必如此着急？殿下，臣女与你毫无瓜葛，何谈入东宫之事？江家女不做妾，你早有知晓江家祖训，请勿再胡言乱语。做妾，做太子的妾亦是万人之上，你有何不满？你以为你还能找到显贵的夫婿吗？我原安定好的侧妃，谁人敢惦记？我那些兄弟也不是真心的喜欢你，别做梦了，他们惦记的是你爹的兵权。那太子呢？你惦记的难道不是我江家的权势吗？江姑娘，母妃让我护送你回府。是赵贵妃的儿子，三皇子元轩。皇兄，三弟，你什么时候回京的？刚回京，适才入宫向父皇母妃请安。天色已晚，母妃让我护送江姑娘回府。皇兄，我们还是改日再聊。我先送江姑娘回去。
三殿下，我们快走吧。朝华，我告诉你，这辈子你只能入东宫。皇兄，三弟，你敢拦我？我说你退婚怎么退得如此爽快？原来是早就找好了下家。像你这样不守妇道的女子，如何担得起太子妃之位？三弟，你好大的胆子！请皇兄恕罪，方才我只是换只手拿剑，没想到你的宝马如此不堪，这样都能吓住。走。就凭他还敢欺辱我女儿？哼，退婚就退婚，难道我女儿还愁嫁吗？老子40万雄兵还要受他的气？放心，你说你看中了谁，爹就爹是元帅慎言，若让外人听见，只怕坏了您的一世英名。哈哈哈，殿下，你知道的，当年我与老赵也算有几分交情，我敬你是个汉子，我们也算是自己人，不如你娶了朝华吧。大帅，江姑娘，我先告辞回宫了。我的女儿居然受此大辱！朝华，江家与皇家的婚事是板上钉钉的，既然元安不想让你做储妃，那我们就换个人当太子。父皇，三弟私联外臣，与大元帅交往过密，他居然还敢抢我的侧妃！皇兄慎言，我跟着元帅外出征战，难不成要与元帅交恶？昨日母妃看天色已晚，恐江姑娘一个女儿家不安全，这才下旨让我送她出府。莫须有的罪名，臣弟可不敢当。况且那天在皇后娘娘殿中，你与江姑娘的婚事已退，元帅又没有答应要把女儿许给你做侧妃，何来抢人一说？一家有女百家求，你不喜欢，难道还不许偏人求娶？父皇，正儿有了儿臣的骨肉，儿臣总不能让自己的孩子无名无分，被叫做野种吧？况且庶长子先出生，日后可是乱家根本，所以儿臣才要封真儿为正妃。我是太子。3妻4妾实属正常，他江朝华因为不能做正事便要退婚，简直是跋扈胡闹。朝华自幼订婚，怎能因一民女而毁约？确定要为了他取消与江家的婚事，不后悔？儿臣永不后悔。真儿说过，如果连自己的婚事都不能做主，日后又如何为天下百姓做主？等真儿生下孩子，我再将朝华娶进宫便是，到时封为侧妃，一人之下。陛下，太子殿下，昨日臣已经将小女许配给三殿下了呀！你说什么？你将女儿许配给了谁？回陛下，臣将小女朝华许配给了三殿下元轩。你胡说！江朝华明明是我的未婚妻，你怎么能把她许给三弟？江元帅，你眼里还有没有君臣礼法？父皇，儿臣确实倾慕江姑娘已久。往日父皇将江姑娘许配给皇兄，儿臣不敢有半分余虑。昨日皇兄当众与江姑娘退婚，儿臣见他受此奇耻大辱，心中实在不忍。昨夜，儿臣连夜去了江府，向江元帅求娶，以随身佩剑为信物，还请父皇恕儿臣未曾先禀之罪。这柄剑明明是上次爹爹和他在军营比试，他输了押给爹爹的，如今竟被两人联手说成了定情信物。陛下，万万不可啊！朝华与元安的婚事早已昭告天下，如今岂能说改就改？哪有一家女子先后与兄弟2人一亲的道理？传出去岂不是让天下人笑话我们皇家？皇后的话像是一根针，狠狠扎进了皇上的心里。皇上显然也在顾虑皇家的颜面，毕竟太子与江家的婚事是3年前亲自下旨定下的，如今不过短短1日就变成了3皇子妃，确实与理不合。父皇，母后说得对，江朝华本就是儿臣的未婚妻，昨日儿臣不过是一时糊涂说了些气话。儿臣愿意取消和乔征的婚事，依旧娶朝华为太子妃，还请父皇收回成命，不要答应江元帅的请求。元安现在才彻底慌了神，之前他以为我除了嫁给他别无选择，可他万万没想到，若是江家的40万大军成了3皇子最坚实的后盾，他这个太子之位还能坐得稳吗？陛下呀，臣戎马一生，为大元出生入死，从未有过半分怨言。臣儿女缘浅，妻子早死，只留下朝华这么一个女儿，臣视她如掌上明珠。臣本以为将朝华许配给太子是他最好的归宿，可谁能想到太子殿下在大婚前1月，为了一个来路不明的民女当众退婚，还要贬朝华为妾。满京城的人都在看我们江家的笑话。朝华这几日躲在房里以泪洗面，好几次都差点寻了短见。臣不求什么国丈之位，只求能给女儿找一个真心疼她惜她的人。三殿下仁厚，又与朝华情投意合，这难道不是最好的结果吗？太子殿下如今说要重新娶朝华，可昨日殿下说的那些话，满朝命妇都听得清清楚楚。殿下说朝华除了仗着爹的权势，什么都不会，说这天下姓袁不姓江，江家只能俯首听命。陛下，这样的话，让臣如何放心把女儿交给他？爹，您别求他们了，
女儿不嫁了，女儿绞了头发做姑子去，一辈子青灯古佛，也总比被人这般羞辱强。若是太子殿下非要逼我，女儿唯有一死，以证清白。陛下，臣妾看着也心疼。江元帅为国操劳一生，就这么一个女儿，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换作是谁，心里都不好受。再说了，朝华嫁给轩儿，不也是嫁给皇家吗？都是您的儿媳妇，江家依旧是皇家的忠臣，这有什么区别？总比逼着朝华寻死，寒了江元帅和40万将士的心要好啊！贵妃的话句句说到了朕的心坎里，朕心里清楚，江家的兵权才是最重要的。只要江朝华嫁入皇家，不管是嫁给太子还是三皇子，江家都会继续效忠。可若是逼得江镇反了，那大元的江山可就危险了。罢了罢了，事已至此，多说无益。皇三子元轩人品贵重，骁勇善战，屡立战功，特封为燕亲王，赐燕亲王府一座。镇国大元帅江镇之女江朝华欲出名门，柔淑婉顺，深明大义，册封为燕王妃，命礼部择吉日为二人举行婚礼大典。谢陛下隆恩，陛下圣明。臣谢陛下荣恩，臣替小女谢陛下。不可，陛下，这万万不可啊！怎么也想不明白，事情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明明他才是太子，明明江朝华本该是他的太子妃，可现在一切都毁了。秦安，你旨吧，今日就把圣旨发下去，昭告天下。遵旨。好孩子，别哭了，这可是天大的喜事儿。走，跟本宫去蒹葭宫，本宫给你准备了好多珍宝首饰，就等着留给我的儿媳妇呢。压在心头多日的巨石终于落了地。虽然这桩婚事来得突然，但至少我不用再嫁给那个薄情寡义的袁安，不用和那个莫名其妙的乔征共侍一夫。你看多好看，本宫早就看中你了，知书达理，又有大家闺秀的风范，比那个不知天高地厚的乔征强了100倍1000倍。可惜啊，当初皇上把你指给了袁安，本宫还遗憾了好久呢。如今好了，你成了我的儿媳妇，以后啊，有本宫护着你，谁也不敢欺负你。谢母妃厚爱。你们年轻人聊吧，本宫去吩咐御膳房做些你们爱吃的点心。江姑娘，今日之事委屈你了。不，该说谢谢的是我。若不是殿下配合，今日之事还不知道会如何收场。燕亲王与江家嫡女赐婚的消息像长了翅膀一样，不到1个时辰就传遍了整个京城。你们听说了吗？太子为了一个江南来的民女，退了和江元帅女儿的婚事，结果江元帅转头就把女儿嫁给了三皇子。切，可不是嘛！我看太子就是脑子进水了，放着镇国大元帅的女婿不当，非要娶个来路不明的女人。现在好了，三皇子一步登天，直接封了亲王。那乔征也真是个厉害角色，居然能把太子迷得神魂颠倒。不过现在看来，他也是竹篮打水一场空。嘘，小声点，这种话可不能乱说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江家手握40万大军，三皇子又能征善战，这太子之位以后还真不好说。真是气死我了！江朝华都被太子退婚了，居然还能嫁给燕亲王，而且还是正妃。燕亲王可是皇子里第一个封王的，长得又英俊，还会打仗，比太子强多了。就是啊，当初多少人羡慕她能嫁给太子，现在看来她这是因祸得福了。太子为了一个民女连她都不要，简直是瞎了眼。听说燕亲王早就喜欢江朝华了，只是碍于太子一直不敢说，现在太子自己放弃了，正好成全了他们，这才是天作之合呢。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江朝华那个女人怎么可能嫁给三皇子？她明明应该被太子抛弃，没人敢要才对。太子妃的位置是我的，皇后的位置也是我的，她凭什么抢走我的一切？够了！你别喊了，
现在说这些还有什么用？都是你，都是因为你！如果不是你撺掇我退婚，事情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？元安，你怎么能这么说我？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啊！我只是想和你一夫一妻，难道这也有错吗？是江超华他不要脸，抢了我的太子妃之位，还勾引三皇子。你不怪他，反而怪我。我告诉你，元安，你必须把太子妃的位置给我抢回来，不然的话，我就带着肚子里的孩子一起死。我想起了江超华的端庄大方，想起了江超华平日里的知书达理，再看看眼前这个歇斯底里的女人，不由得后悔不已。你放心，我不会就这么算了。江超华、袁轩，你们给我等着，我失去的东西一定会亲手夺回来。元帅，这是燕亲王派人送来的聘礼清单，您过目。黄金1万两，白银10万两，绸缎1000匹，还有各种奇珍异宝，数不胜数。袁轩几乎把他这些年积攒所有家底都拿了出来，足见袁轩对这门婚事的重视，对朝华的重视。好，好啊，轩儿这孩子确实是个值得托付的人，华儿跟着他，我也就放心了。爹，三殿下也太客气了，送这么多东西。华儿，这不是客气，这是袁轩对你的心意。爹知道这次的婚事来得突然，你心里可能还有些别扭，但爹可以向你保证，袁轩比袁安靠谱多了。袁轩是爹看着长大的，为人正直，有担当，又懂得疼人。以后你们成了亲，袁轩一定会好好待你的。不过你也要记住，嫁入王府不比在家里，凡事要多忍让，多包容，和袁轩好好过日子。但也不能受了委屈，要是有人敢欺负你，你就告诉爹，爹给你撑腰。女儿知道了，谢谢爹。启禀元帅，燕亲王殿下到。岳父大人。朝华，殿下不必多礼，快请坐。朝华，这是我特意为你准备的，你看看喜不喜欢？真好看，谢谢殿下。你喜欢就好。我坐在一旁，静静地听着，看着袁轩认真的策略，心里不由得泛起一丝甜蜜。王爷元帅，按照祖制，亲王婚礼的吉期定在3个月后，腊月16，您看如何？朝华，你觉得呢？我都听殿下的。就定在腊月16吧。你们按照这个日子好好筹备，务必把婚礼办得风风光光的。遵旨。看着众人忙碌的身影，我摸了摸头上的白玉簪子，心里充满了期待。或许这真的是一个全新的开始。我在御书房哭求无果后，回到坤宁宫，越想越不甘心。我怎么也不能接受江朝华从太子妃变成了燕王妃，更不能接受袁轩借着江家的势力威胁到袁安的太子之位。不行，绝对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江朝华必须嫁给袁安，江家的兵权也必须掌握在袁安手中。娘娘，事已至此，皇上已经下了圣旨，昭告天下了。咱们再想改变，恐怕很难啊。难？有什么难的？只要江朝华愿意回心转意，皇上肯定会收回成命的。江震最疼他这个女儿，只要江朝华松口，江震也不会反对。你现在就去江府，替我去见见江朝华，好好劝劝他，告诉江朝华，只要他愿意重新嫁给袁安，我保证她依旧是名正言顺的太子妃，以后就是母仪天下的皇后，这可比做一个小小的燕王妃强多了。是，老奴这就去。启禀元帅，坤宁宫的贴身嬷嬷带着人到了门口，说是奉皇后娘娘之命求见大小姐。他还来干什么？告诉他，我不见。爹，别这样，毕竟她是皇后，咱们不能太不给她面子，不如让她进来，听听她要说什么。好吧，让她进来。不过江朝华，你记住，不管她说什么，你都不能答应。爹绝对不会让你再嫁给袁安那个混小子。我知道了，爹。江小姐，老奴给您请安了。嬷嬷不必多礼，请坐。江小姐，老奴今日是奉皇后娘娘的旨意来的。娘娘说，昨日太子殿下一时糊涂，说了些不该说的话，做了些不该做的事，让您受委屈了。娘娘和殿下都非常后悔，希望您能原谅。只要您愿意取消和燕亲王的婚事，重新嫁给太子殿下，娘娘保证您依旧是太子妃，以后就是大元的皇后。殿下也发誓，以后再也不会辜负您，再也不会提纳妾的事儿。嬷嬷，你这话说的可真有意思。当初是太子殿下当众要和我退婚，说要娶乔姑娘为正妃，
还说我除了仗着爹的权势，什么都不会。怎么现在又反过来求我了？太子妃之位，我江朝华不稀罕。我现在是皇上亲封的燕王妃，3个月后就要嫁给燕亲王了。还请嬷嬷回去转告皇后娘娘，让她死了这条心病。江小姐，您可别不知好歹，皇后娘娘和太子殿下给您台阶下，您就顺着台阶下来，不然的话，惹恼了皇后娘娘和太子殿下，对您和江家都没有好处。放肆！这里是江府，不是你坤宁宫撒野的地方。滚！告诉皇后，要是再敢派人来胡言乱语，休怪我江镇不客气。够了！朕看你是教子无方，如今还想搅乱皇家婚事。陛下，臣妾只是为了袁安。传朕旨意，皇后闭门思过，没有旨意不得出宫。皇后被禁足在坤宁宫，暂时无法在兴风作浪。袁安也因为之前的事，被皇上勒令在东宫读书，反省己过。朝华，你来了。殿下，跟我还客气什么？走，我带你四处逛逛。前院是处理公务和接待宾客的地方，中院是居住的地方，后院则是花园和马场。看得出来，元轩确实花了很多心思，心里暖暖的，很好，我很喜欢，没有什么不满意的。你喜欢就好，以后这里就是你的家了，有什么需要的，随时告诉我。那时候敌军压境，我单枪匹马冲入敌阵，只为取那敌将首级。我静静地听着，心里对元轩又多了几分敬佩。其实，我一直很佩服像你这样的巾帼英雄。那日在皇后的宫殿里，你当众退婚，不卑不亢，真的很勇敢。换做别的女子，恐怕早就哭哭啼啼，不知所措了。我只是不想委屈自己，也不想丢了江家的脸。再说了，我爹是镇国大元帅，我可不能给他丢人。我就知道，你和别的女子不一样。如今风明月，在似曾消失的凡世间，顾盼流连。或许嫁给他，真的是我这辈子最正确的决定。让开！都给我让开！我要见江朝华，让他出来见我。怎么回事？小姐，不好了，那个乔征挺着大肚子在府门口闹事呢。他说您抢了他的太子妃之位，还勾引三皇子，非要您出去给个说法。现在门口围了好多百姓，都在看热闹呢。这个乔征真是阴魂不散。走，出去看看。江朝华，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，你给我出来！太子妃的位置本来是我的，是你用卑鄙手段抢走的，你还勾引三皇子，破坏我和袁安的感情，你简直就是个狐狸精！你出来！今天你要是不给我一个说法，我就撞死在你们江府门口！乔姑娘，你在这里大吵大闹，成何体统？江朝华，你终于敢出来了！你说你是不是故意抢我的位置？是不是故意勾引三皇子？我告诉你，袁安爱的是我，他迟早会娶我做太子妃的，你和三皇子都不会有好下场的。乔姑娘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说。当初是太子殿下当众要和我退婚，说要娶你为正妃，这是满京城都知道的事。怎么现在反倒成了我抢你的位置了？至于我和三殿下的婚事，是皇上亲赐。要是你一个来路不明的民女，未婚先孕，还敢在江府门口撒野，难道就不怕太子殿下怪罪我？你胡说！袁安才不会怪罪我，他最爱的人是我。乔征，你在这里干什么？三皇子，这是我和江朝华之间的事，与你无关，你让开。她是我的未婚妻，她的事就是我的事。我警告你，以后不准再来江府闹事，不准再辱骂朝华，否则休怪我不客气。来人，把乔姑娘送回东宫，交给太子殿下，告诉太子殿下管好她的人，别让她出来丢人现眼。江朝华、元轩，你们给我等着，我不会放过你们的！不知好歹，你跑到江府门口撒野，还嫌顾丢人丢的不够吗？袁安，你竟然为了那个女人骂我，你变了，你不爱我了！够了，来人，把她带下去。姑搬去书房住，没姑的允许，不准她踏出房门半步。殿下，这是坤宁宫传出来的，娘娘让您赶紧相看各家贵女，选一个出身名门的做太子妃，以此拉拢朝臣，稳固地位。乔征已经成了一个笑话，根本不可能再做太子妃了。我必须尽快选一个新的太子妃，才能挽回名声。
对抗袁轩和江家。我想起了和江超华一起长大的时光，想起了他小时候跟在我身后，甜甜的喊我袁安哥哥。想起了他长大后端庄大方、知书达理，是所有人都羡慕的太子妃人选。如果当初我没有遇到乔征，如果当初我没有一时糊涂退婚，那么现在我和江朝华应该正在筹备婚礼，再过不久，她就会成为我的太子妃。可现在一切都晚了，她即将成为我的弟媳，成为燕王妃。江朝华本该是我的，她怎么能嫁给袁轩？太子殿下，您怎么了？是不是民女哪里做的不好，惹您不高兴了？李嫣然，她长得很漂亮，也很温柔，出身也不错，是很多人心中的太子妃人选。可在我的眼里，她却远远比不上江朝华。江朝华的英气，江朝华的果决，这些庸脂俗粉哪里比得上半分？没什么，只是有些累了。殿下日理万机，确实辛苦，不如民女给您弹一曲琵琶，解解乏吧。这琵琶声再好听，也入不了我的心。我想的是朝华弹琴的样子，想的是他坐在我身边，哪怕只是静静的看书，也比这满园的喧嚣要好。殿下，刚刚得到消息，燕亲王带着江姑娘去城外的寺庙上香了。本宫还有事，今日的宴会就到这里吧。我要见他，我要再见江朝华一面，我要告诉他，我后悔了。只要他肯回来，我什么都答应他。参见燕王，参见燕王妃。三弟妹，皇兄。江小姐，哦不，现在应该叫燕王妃了。等你嫁给三皇子，我们就算是一家人，之后可要彼此帮衬才是。还是等乔姑娘嫁入东宫再说吧。你没发现今日进宫的都是未婚的女儿家吗？这是皇后和太子在相看太子妃吧？这些贵女都出身高门，乔姑娘的身世嘛，自然是比不过的。你还是赶紧想想办法，早日生下龙子，嫁入东宫才是正解。万一让别人捷足先登，到时谁是太子妃还不一定。好戏才刚刚开始。你啊，就别逗他了。谁让他总是找我的麻烦？这是他自找的。轩儿、朝华，到这边来。表面的热闹之下，却暗流涌动，每个人都各怀心思，眼神在太子、燕亲王和江超华之间来回扫视。我们都知道，这场宫宴绝不会这么平静的结束。你怎么来了？谁让你进来的？我再不来，你就要和这个狐狸精在这里苟合了。元安，你答应过我的，你说过只会娶我一个人，不会再碰别的女人，你怎么能说话不算数？放肆！姑是太子，三妻四妾本就是天经地义，你不过是一个还没嫁入东宫的民女，也敢管姑的私事？我是民女，我怀着你的孩子，是你未来皇角孙的母亲，你居然说我是民女！元安，你的良心被狗吃了吗？天哪，居然在中秋宫宴上做出这种事，太子也太不像话了。那个乔姑娘也真是可怜，怀着孕还要受这种气。可怜什么？当初是她自己非要缠着太子，还逼着太子退了和江家的婚事，现在这都是她自找的。你这个不要脸的狐狸精，居然敢勾引太子，我打死你！住手！云儿是姑的人，你敢动她一下试试？元安，你居然为了一个宫女这样对我！我为了你背井离乡来到这个陌生的地方，我为了你顶着所有人的白眼未婚先孕，我为了你放弃了我原本拥有的一切，你就是这样回报我的吗？够了，这些都是你自愿的，姑从来没有逼过你。既然你不能接受姑有别的女人，那你就滚回你的江南去。乔姑娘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，你别怪太子殿下，要怪就怪我吧。我这就走，再也不打扰你们了。云儿，你别走，该走的不是你，是他。姑告诉你，今日姑就把话放在这里。云儿温柔贤惠，比你懂事多了。姑已经决定纳她为侍妾，入东宫伺候。若是日后她生下一儿半女，便抬为侧妃。你说什么？你居然要纳一个宫女为妾？云儿，你疯了吗？你敢打姑？以下犯上谋害储君，你找死！肚子，我的肚子好疼！不好了，乔姑娘流血了！真是个扫把星！
好好的宫宴被你搅成这个样子，还害得皇孙没了。来人，把乔征抬到东宫偏院去，找个太医随便看看。从今日起，封他为良帝，禁足偏院，非太子允许，不得踏出一步。太子妃人选，另择他人。哟，乔良帝，今日的饭菜还合胃口吗？可惜啊，有些人就是没福气，明明怀着皇长孙，却偏偏自己作死，把孩子弄没了。要是孩子还在，你现在说不定就是太子妃了呢。怎么不说话了？当初你不是很厉害吗？敢打太子，敢骂皇后，怎么现在变成哑巴了？我告诉你，乔征，太子现在最爱的人是我，用不了多久，我就会怀上太子的孩子，到时候我就是名正言顺的太子妃，而你只能一辈子待在这个冷院里，孤独终老。你别得意的太早，袁安爱的人是我，他只是一时糊涂，被你迷惑了。等他清醒过来，一定会回到我身边的。乔征，你也太天真了吧！太子要是还爱你，怎么会把你关在这里，连看都不来看你一眼？你别忘了，当初是你自己非要搞什么一夫一妻，不许太子纳妾。太子是未来的天子，怎么可能只有你一个女人？像你这样不知好歹的女人，根本就不配做太子妃。我想起了现代的高楼大厦，想起了手机电脑，想起了自由自在的生活。如果当初我没有穿越过来，如果当初我没有遇到袁安，如果当初我没有逼着他退婚，现在的我应该还在过着平凡而幸福的生活吧。可是现在我失去了孩子，失去了爱人，被困在这个冰冷的皇宫里，生不如死。我后悔了，真的后悔了。这身劲装很适合你，走吧，带你去看看我的地盘。殿下请。王爷到，参见王爷。大家继续训练。太厉害了，你真厉害，能训练出这么优秀的士兵。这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，还有岳父大人的功劳。当年岳父大人教了我很多带兵打仗的技巧，我才能有今天的成就。陶华，要不要试试射箭？我从来没有射过箭，恐怕射不好。没关系，我教你。眼睛看着靶心，手臂用力拉满弓，然后松手。哇，射中了！真棒，第一次射箭就能射中靶心，看来你很有天赋。陶华，谢谢你，有你在身边，我觉得很幸福。我也是。东宫的闹剧闹得沸沸扬扬，而我和袁轩的感情却在日复一日的相处中越来越深厚。你这个贱人，你敢推我！自从乔征小产之后，我就越来越后悔了。我看着云儿每天在我面前争风吃醋、搬弄是非，看着东宫后院被云儿搅得鸡犬不宁，就越发怀念起朝华的好。我想起了江朝华的端庄大方，想起了江朝华的知书达理，想起了江朝华从来不会像乔征和云儿这样无理取闹，给我惹麻烦。如果当初我没有遇到乔征，如果当初没有一时糊涂退婚，那么现在朝华应该已经是我的太子妃了。她会帮我打理好东宫的一切，会在我处理政务疲惫的时候温柔的安慰，会成为我最坚实的后盾。可现在一切都晚了，江朝华即将成为袁轩的妻子，成为燕王妃。启禀殿下，燕亲王今日带江姑娘去了城外军营，两人并肩站在高台上，相视而笑，举止十分亲密。凭什么？凭什么袁轩能得到她？江朝华本来应该是我的。殿下，您怎么了？是谁惹您生气了？滚出去！别在这里烦我！袁哥哥，不行，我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朝华，我一定要把你抢回来，不管付出什么代价，我都要让你回到我身边。等袁轩和江朝华下聘那天，姑亲自去江府向朝华道歉，求他原谅姑，再给姑一次机会。袁安的后悔和不甘并没有影响到朝堂上的局势。随着袁轩和江家的联姻，袁轩的势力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多的朝臣开始倒向他，这引起了太子党羽的不满，他们开始在朝堂上频频发难，弹劾袁轩。启禀陛下，臣有本奏，臣弹劾燕亲王袁轩私掌兵权，结党营私，意图不轨。御史大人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说。你说我私掌兵权，结党营私，可有证据？当然有证据。陛下，
燕秦王近日频繁出入军营，与军中将领来往密切。他还私下召见了多位地方官员，收受贿赂，拉拢人心。这分明是在为日后谋反做准备。胡说八道！陛下，燕秦王是去军营巡视，这是陛下您允许的。燕秦王本就是武将，与将领来往密切是职责所在，理所当然。燕秦王为人正直，清正廉洁，绝不可能收受贿赂。这分明是有人故意栽赃陷害，想要挑拨离间，破坏皇家兄弟之情。陛下，江元帅所言差矣。燕秦王手握重兵，又与江家联姻，势力已经过于庞大，若是不加以遏制，日后必成大患。请陛下明察，严惩燕秦王。袁轩确实有能力，比袁安更适合做太子，可他的势力朕不能不防。好了，都别吵了，此事事关重大，不可轻易下定论。朕会派人彻查此事，在调查结果出来之前，燕秦王暂时不得出入军营，不得私下召见官员，退朝。三弟，你还是太年轻了，这朝堂之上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。皇兄，是不是你搞的鬼？你我心里都清楚。我劝你别耍这些小聪明，否则只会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这些人真是太过分了！居然凭空捏造罪名陷害殿下，明明是他们自己心怀不轨，想要挑拨离间，却反过来倒打一耙。别生气，这都是意料之中的事。可是现在皇上已经下令，也不让你私下召见官员了，这样下去我们会很被动的。放心，我早有准备。袁安以为这样能扳倒我，未免也太天真了。你看，这是我这些日子收集的太子党羽，贪污受贿、结党营私的证据。他们能弹劾我，我也能弹劾他们。太好了，有了这些证据，我们就能反击了。没错。现在皇上对我还有所怀疑，我们要先沉住气，等待合适的时机。累了吧？都怪我，让你跟着我一起熬夜。不累，能帮到殿下，我很高兴。朝华，谢谢你。如果没有你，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殿下，我们是夫妻，本来就应该同甘共苦，一起面对一切。这一刻，所有的烦恼和危险都消失了，只剩下彼此的心跳和呼吸。小姐，您看，这是裁缝刚刚送来的嫁衣，您试试合不合身？真好看。那是当然了，这可是京城最好的裁缝，花了3个月的时间才做好的。小姐穿上这件嫁衣，一定是全京城最美的新娘。桃花，明日我便来娶你，此生此世唯你一人。王爷，所有的聘礼都已经准备好了，您看还有什么遗漏的吗？没有遗漏了，明天一定要把聘礼风风光光的送到江府，不能出任何差错。是，王爷。明天我就要去迎娶我心爱的姑娘了，从今以后，我会用自己的一生去守护她、爱护她，不让她再受任何委屈。明日我一定要把朝华抢回来。殿下，万万不可啊！明日是燕亲王下聘的日子，宾客云集，你要是去闹事，不仅会丢了皇家的脸面，还会惹皇上生气的。我不管，我不能失去朝华，就算是丢了脸面，就算是惹皇上生气，我也要把她抢回来。走。小婿袁轩见过岳父大人。哈哈哈，贤婿不必多礼，快请进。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金玉为聘，金石为盟。朝华，我袁轩在此发誓，此生此世唯你一人，绝不纳妾，绝不辜负。我江朝华也在此发誓，此生此世唯君一人，不离不弃。让开，都给我让开！我要见朝华。朝华，如果我说我后悔了，我还是想娶你做我的太子妃，你愿不愿意？只要你点头，我马上回宫求父皇和母后取消你和三弟的婚事，我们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皇兄，你喝醉了，这里不是你该来的地方，请你马上离开。我没醉，我清醒得很。朝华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该为了乔征那个女人和你退婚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们才是天生一对啊！太子殿下，请你自重，我与三殿下的婚事是皇上亲赐，在名分上我们当属叔嫂，请你千万不要再说这种胡话了。若是传出去，岂不是要逼死我？叔嫂，哼，亲事已成，就算朝华早已是我的女人，你也不介意？袁安太过分了，你可以侮辱，但你不能侮辱我的清白，不能侮辱江家的名声。你居然打我！我说的都是实话，你和我自幼一起长大，早就情投意合。
若不是元轩横刀夺爱，你早就嫁给我了。你现在装什么贞洁烈女？太子殿下一再相逼，退亲的是你，纠缠不清的也是你。如今你宁可毁了我的名声，将我逼死，也不愿意我嫁给他人。好，我便成全你。我江朝华自认洁身自好，今日我便死在你面前，到时候直接验尸吧。就算你是太子，也不能如此空口白牙，无人清白。不要，朝华，你何苦如此？无论皇兄说什么，我都信你。难道你不信我吗？元轩，我与皇兄虽是一母所出，可也是骨子相连。你如此威逼臣弟，威逼臣妻，我实在难以容忍。现在你便与我进宫，我们去父皇面前辩个明白。太子如此辱我江家，简直是欺人太甚！我要禀明皇上，挂印归乡，带着我的朝华回老家去。这大元帅，谁爱当谁当！听说了吗？太子竟然当众污蔑江家小姐清白，逼得人家差点自刎，简直言行无度，不知廉耻！江元帅为国守边，女儿竟受这种屈辱！陛下，臣请辞镇国大元帅之职。江震，你这是何意？陛下，臣戎马一生，为大元出生入死，从未有过半分怨言。可臣万万没有想到，臣一生忠君报国，换来的却是女儿被人当众污蔑清白，逼得自刎以证。昨日之事，满京城皆知。太子殿下不仅当众抢夺帝妻，还口出秽言，侮辱小女的名节。小女若是有个三长两短，臣如何面对九泉之下的亡妻？人心已死，这大元帅之职，臣实在是做不下去了。父皇，儿臣也请父皇为儿臣和朝华做主。皇兄如此污蔑我们的清白，全然不顾兄弟之情、君臣之礼，儿臣实在是心寒，请父皇明断。请陛下为江元帅做主，为燕亲王做主。若是今日不能给江家一个满意的交代，我真的会寒了40万将士的心。元安，你这个逆子！朕让你在东宫读书反省，你非但不知悔改，反而变本加厉，跑到江府去大闹下聘仪式，还当众污蔑江朝华的清白，眼里还有朕吗？还有皇家的脸面吗？父皇，儿臣知错了，儿臣一时糊涂，求父皇饶了儿臣这一次吧。糊涂？哼！你做的糊涂事还少吗？为了一个来路不明的民女，退了与江家的婚事，在中秋宫宴上与宫女私通，害得皇孙夭折。如今又做出如此不知廉耻之事，朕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儿子？父皇，来人，将太子元安禁足东宫，无朕的旨意，不得踏出东宫半步。让元安在里面好好反省，什么时候想明白了，什么时候再来见朕。还有，把桌上所有的奏折都搬过去，让元安一字一句的看完，写一份万字的请罪书，交给朕。遵旨。父皇，儿臣知错了，儿臣知错了。娘娘，大事不好了！元安小王爷被皇上禁足在王府了。好一个江朝华，好一个元轩，竟然联手把我儿害成这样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们的。娘娘，您息怒，现在太子殿下被禁足，您又失了势，咱们还是先忍一忍，等风头过了再说吧。忍？我怎么忍？再忍下去，我儿的太子之位就保不住了。我不能就这么算了。你去找几个可靠的人，到京城的大街小巷去散播谣言，就说江朝华早就和元轩有了私情，是江朝华水性杨花，勾搭上了元轩，才逼着元安退婚的。我要让江朝华身败名裂，看元轩还会不会要江朝华。都怪朝华，要是朝华没有那么冲动，夫君也不会受伤了。傻瓜，这怎么能怪朝华呢？保护朝华是夫君应该做的。再说了，这点小伤算什么？比起在战场上受的伤，这根本不值一提。皇后派去散播谣言的人很快就行动了起来，一夜之间，京城流言四起，说江朝华水性杨花，谁有权势就跟谁。哎，你们听说了吗？那江家小姐和太子早就有肌肤之亲了，是她嫌弃太子有了新欢，才故意勾搭上燕亲王的。欺人太甚！老子这就带兵去把那些嚼舌根的混蛋全抓起来。爹，别冲动，这些谣言都是皇后派人散播的，目的就是要让我身败名裂。我们若是贸然抓人，反而会落人口实，说我们做贼心虚。那怎么办？难道就任由他们这么污蔑你吗？当然不能，谣言止于智者，只要拿出证据，谣言自然不攻自破。殿下，麻烦你派人盯着那些散播谣言的人，只要抓住他们，就能顺藤摸瓜找到皇后的把柄。放心，我早就安排好了，不出3日，我一定让皇后的阴谋大白于天下。皇上饶命！是坤宁宫的贴身嬷嬷给的小人银子，让小人到处说江小姐坏话的，小人有罪。好得很！朕念在她是元安的生母，一直对她网开一面，没想到她非但不知悔改，反而变本加厉。来人，传朕旨意，皇后德行有亏，即日起禁足坤宁宫，不得与任何人见面。6宫之事暂由赵贵妃掌管。
原来是皇后搞的鬼，真是恶毒啊！江小姐真是受委屈了，燕亲王和她才是天作之合。经过这件事，朕对袁安和皇后彻底失望了。朕看着站在面前沉稳干练的袁轩，心里第一次萌生了废太子的念头。连你们这些奴才也敢欺负姑！如果当初姑没有那么糊涂，现在朝华应该已经是姑的太子妃了。都是乔征，都是这个女人害了我！哟，乔梁帝这力气见长啊！可惜殿下现在连看都不想看你一眼。你打死这些奴才又有何用？滚！你这个贱人，滚出去！殿下，您看，这是太子在江南收受贿赂的详细记录。短短3个月，他就收了白银50万两，黄金5万两，还有这些都是他卖出去的官职，从9品到5品，足足有20多个。更过分的是，他为了修建自己的行宫，强占了当地百姓的良田，逼得很多百姓家破人亡。有几个百姓不服，去官府告状，结果被他派人活活打死。这个袁安真是胆大包天，居然敢做出如此伤天害理之事。难怪他当初那么有钱，给乔征买那么多珠宝首饰，原来都是搜刮的民脂民膏。有了这些证据，我们就能在朝堂上弹劾他了。这一次，我一定要让他付出应有的代价。逆子！逆子！朕让袁安去江南体察民情，袁安居然敢如此胡作非为，搜刮民脂民膏，草菅人命。袁安眼里还有朕吗？还有天下百姓吗？陛下，此事事关重大，不可轻易下定论，说不定是有人故意栽赃陷害太子殿下，还请陛下明察。尚书大人，这些账本都是太子府的账房先生亲手所写，上面还有账房先生的签字画押，这些证词都是江南受灾百姓亲手按了手印的。难道这些都是假的吗？再说了，太子卖出去的那些官职，现在那些官员都还在任上，只要陛下派人去查，一查便知真假。陛下，太子身为储君，本应以身作则，可袁安却贪赃枉法，欺压百姓，如此德行，如何能担当得起太子之位？如何能治理好天下？请陛下废黜太子，以正国法，以平民愤。请陛下废黜太子，以正国法，以平民愤。是朕知道了，朕会派钦差大臣前往江南彻查。在调查结果出来之前，任何人不得再议论废太子之事。退朝！快让开！我有要事要禀告太子殿下。皇上有旨，禁足期间，任何人不得出入东宫。各位大人，请回吧。等父皇气消了，自然会放姑出去。姑毕竟是嫡长子，这大元的江山迟早是姑的。袁轩、江朝华，你们且得意着，等姑重掌大权，定要你们好看。那个太子简直就是个畜生，他为了修行宫，强占了我们的田地，我们一家人都快饿死了。我儿子只是去官府告了袁安一状，就被袁安的人活活打死了，我可怜的儿子呀！袁安还卖官鬻爵，只要有钱就能当官。那些买官的人上任后就拼命搜刮我们的钱财，日子真是没法过了。陛下，臣已查明，燕亲王所奏之事全部属实。太子袁安在江南期间，共收受贿赂白银80万两，黄金10万两，强占民田3000亩，打死百姓7人，卖官鬻爵30余人，罪证确凿，无可辩驳。朕知道了，你先下去吧。啊！袁安小时候聪明伶俐，朕曾经对他寄予厚望，可没想到袁安长大后居然变成了这个样子。罢了罢了，既然袁安不堪大任，那朕也不能把江山社稷交到这样一个人的手中。皇上身体不适，今日不设早朝，传皇上口谕，由燕亲王暂代朝政，处理一切军政要务。变天了，所有人都知道废太子的日子不远了。殿下，不好了！刑部尚书已经掌握了您在江南所有的罪证，皇上准备废除您的太子之位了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我是太子，是大元未来的皇帝，父皇不会废了我的。殿下，您冷静一点，现在外面都传开了，皇上已经和燕亲王江元帅商量好了，过几日就要下废太子的诏书了，您还是赶紧想想办法吧。不行，我不能就这么被废了。我是太子，这天下本来就是我的，谁也别想抢走。逃出京城，去江南，
只要召集旧部起兵造反，我还有翻盘的机会。来人，更衣！太子殿下，这么晚了，您要去哪里啊？元轩，你敢拦我？快让开，否则我对你不客气。皇兄，事到如今你还执迷不悟，你以为你能逃出京城吗？整个京城都在我的掌控之中。来人，把太子殿下带回东宫，严加看管，不准任何人接近他。放开我！我是太子，你们谁敢动我？元轩，你这个乱臣贼子，你不得好死！这个逆子居然还敢谋反，朕真是瞎了眼，才会立他为太子。朕意已决，明日早朝颁布废太子诏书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太子元安德行有失，不孝不悌，为一民女毁弃婚约，罔顾皇家颜面，贪赃枉法，欺压百姓，辜负天下苍生，不知悔改，企图谋反，危及江山社稷，其罪当诛。念及骨肉亲情，免其死罪，即日起废黜元安太子之位，贬为庶民，发配庆州，永世不得回京。钦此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父皇，儿臣知错了，求父皇饶了儿臣吧，儿臣再也不敢了，求父皇再给儿臣一次机会吧。拖下去，即刻启程，发配庆州。父皇，儿臣冤枉啊！父皇，父皇，父皇！臣妾参见贵妃娘娘，贵妃娘娘万福金安，娘娘千岁。哈哈哈哈哈！太好了，元安这个混小子终于得到了应有的报应。华儿，以后再也没有人敢欺负你了。压在心头这么久的一块大石头，终于落了地。朝华，一切都结束了，再过不久，我们就能成亲了。我靠在他的肩膀上，心里充满了幸福。我知道，属于我们的美好生活即将开始了。快走！磨蹭什么？都是你乔征，都是你害了我。如果不是你撺掇我退婚，不是你撺掇我在江南做错事儿，我怎么会落到今天这个地步？你现在怪我了？当初是谁信誓旦旦说只会娶我一个人？现在你落难了，就把所有责任推到我身上，你还算个男人吗？我当初真是看错了你，才会跟着你来到这里吃这么多苦。最后是都怪你们两个，我本来是安稳的宫女，若不是因为你们，我也不会落到这般下场。走。我不走了，我死也不走了。我是来做太子妃的，不是来这里受苦的。我要回京城，我要做皇后。都是你，都是你这个女人毁了我的一切！我要杀了你！我要杀了你！杀人了！杀人了！我是太子侧妃，我是太子侧妃，你们都要给我下跪！老二真麻烦，随便挖个坑埋了，别耽误赶路。走，带着这个疯婆子和那个废人，继续往庆州走。娘娘，庆州那边传来消息，乔梁帝没了，云梁帝疯了。陛下，坤宁宫那边，皇后娘娘薨了。知道了，传旨，按皇后礼仪安葬皇陵吧。听说了吗？废太子身边那两个女人，一个死了，一个疯了。嗨，提他干什么？一个被贬为庶民的废人，早就不值得关注了。如今元安被废，其他皇子要么年幼，要么无能。
只有元轩德才兼备，又有江家的支持，是太子的不二人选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皇三子元轩人品贵重，骁勇善战，德才兼备，深得民心。即日起，册立元轩为皇太子，移居东宫，监国理政。钦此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太子千岁千岁千千岁！儿臣遵旨，儿臣定当不负父皇所托，不负天下百姓所望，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今日是个好日子，既然元轩被册立为太子，那朝华自然就是太子妃了。朕决定将你们的婚礼推迟3个月，3个月后，朕要为你们举行大元最盛大的太子大婚典礼。而这一天，正好是我和元轩原定的婚期。兜兜转转，太子妃终究还是我江家女。而这一次，我身边站着的是那个真正爱我、护我、愿意为我付出一切的男人。朝华，你现在是太子妃了，以后就是大元的皇后。这东宫的大小事务都要由你说了算。元轩这孩子从小就懂事，就是性子太直，不懂那些弯弯绕绕。以后朝堂上的事，你要多帮他留意着点儿。儿臣明白，母妃放心，儿臣一定会好好辅佐太子殿下，打理好东宫，不让他分心。有你这句话，我就放心了。对了，婚礼的筹备都差不多了吧？有什么不满意的，尽管跟我说，我让内务府立刻改。都很好，母妃费心了。礼部已经把流程都定好了，3个月后的3月初3是大吉之日。母妃，朝华，你们在聊什么呢？这么开心？在聊你们的婚礼呢。我正跟朝华说，让他好好管管你，别整天只顾着处理朝政，连饭都忘了吃。那以后就劳烦太子妃多多管教了。朝堂上，元轩监国理政的表现也赢得了满朝文武的一致认可。他处事果断、公正严明，又体恤百姓，比之前的元安强了100倍。皇上看在眼里，喜在心里，也越来越放心的把朝政交给元轩处理。启禀太子殿下，臣有本奏。如今国库空虚，百姓赋税沉重，可殿下却要大兴土木，重修东宫，还要举办如此盛大婚礼，这实在是劳民伤财呀！是啊，太子殿下，还请殿下以国事为重，削减婚礼开销，停止重修东宫。户部大人，你说国库空虚，百姓赋税沉重，那我问你，去年全国的赋税收入是多少？国库的存银还有多少？回殿下，账目繁杂，臣一时……这些钱都用在了什么地方？你自己看看，这是我让人查的户部账本，去年全国赋税收入白银300万两。国库存银150万两，可其中有50万两被你挪去给你儿子买了宅子，还有30万两被你贪污了。你还有脸在这里说国库空虚？太子殿下饶命，臣一时糊涂，求殿下饶了臣这一次吧。糊涂？你身为户部尚书，掌管国家财政，却重保私囊，置百姓死活于不顾。来人，将户部尚书革职查办，抄没家产，打入天牢。我知道有些人对我不满，想要趁机捣乱。我告诉你，只要我元轩在一天，就绝不会容忍任何贪赃枉法、祸国殃民之事。谁要是敢以身试法，户部尚书就是他的下场。至于重修东宫和婚礼的开支，全部由我和江家承担，不动用国库1分1毫。太子殿下圣明。经过这件事，再也没有人敢小瞧这位年轻的太子，朝堂上的风气也为之一起，变得更加清明。转眼间就到了大婚的前一天，按照习俗，我要回到江府，待嫁闺中。这里是我生活了10几年的地方，是我永远的家。华儿，明天你就要嫁给元轩，成为太子妃了。爹真为你高兴。爹知道你之前受了很多委屈，
但现在好了，元轩是个好孩子，他一定会好好待你的。以后在宫里，要是受了什么委屈，一定要告诉爹。爹就算拼了这条老命，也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。爹，女儿舍不得你。傻孩子，女大当嫁，这是天经地义的事。再说了，你又不是不回来了，以后想爹了，随时都可以回来看爹。不过你要记住，你现在是太子妃了，以后就是大元的皇后，你的一言一行都代表着皇家的脸面。凡事要以大局为重，要和元轩同心同德，一起治理好这个国家。女儿记住了。爹，您放心吧，元轩对我很好，我一定会和他好好过日子的。你怎么来了？按照习俗，大婚前夕我们是不能见面的。我不管什么习俗，我就是想你了。朝华，明天你就是我的妻子了，我好开心。我也开心。朝华，我发誓，这辈子我只会爱你一个人，只会娶你一个人。我会用我的一生去守护你，爱护你，不让你再受任何委屈。我相信你。小姐，您真好看，今天您一定是全京城最美的新娘。我终于要嫁给你了。快看，太子殿下来了，真英俊啊！十里红妆，这可是100年难遇的盛世。当初那个废太子退婚，真是瞎了眼。江家对陛下和太子忠心不二，肝脑涂地。我唯有朝华一女，只要她好，我没有什么不能奉送。元轩发誓，会护朝华一生一世，还请岳父放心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从此，我们就是名正言顺的夫妻了。朝华，你真美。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无论如何，太子妃还是我江家女，是未来的中宫，更是万人之上的万凤之皇。